大家好，我是蛋壳。这期视频啊，咱们给这个熊猫的1:3504A 步兵战车上色，还有旧画。因为这一次咱是直接买的速组的成品，所以就没有板件的开盒，还有速组的视频。当然了，一个已经倒闭的厂商生产的绝版板件也没必要去做什么开盒啊、速组评测呀什么的，反正也买不到了。就算买到的话，也不是一个正常的价格。行，那下面咱们就开始上色。整个上色的过程呢，跟之前的 BMD4 呢，大致是相同的。
好，那到这儿呢，这个熊猫的1:3504A 步兵战车就做完了。因为这一次是直接做的别人的速组成品嘛，也有一点感想，就是这个胶水的给的量啊，一定要多给，在合理控制胶痕的情况下，胶水一定要多给，不然的话，就像这个速组成品似的，到我手里之后，上色的时候都不敢使劲拿，说不定碰到哪儿就掉零件了，所以我就挨个又拿胶水又加强了一遍。所以胶水又不值钱是吧？多给一点。这个板件呢就没什么可说的了。以前是没倒闭之前呢是没得选，就这一款。倒闭之后呢，连这一款就都没得选了。所以等吧，等以后有哪个厂商把这个板件给重新做一下。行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